我是银赫，欢迎银赫。大家好，你们现在收看的是诙谐，都知道这个梗了都啊。谢谢大家。那要不要再来个绕口令啊？还是啊？有新的吗？好，好。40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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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40
我是你们的盛明，谢谢你们。盛明来了，大家是不是应该跟他说声生日快乐？好，谢谢。哇，过了十二点就他生日，哎，我们等于是给他在庆生呢。来，接下来一位，大家好，我是 Henry。Henry， 欢迎。亲爱的宝贝们，我是东海，新年快乐，谢谢。谢谢，好，谢谢东海，最后一位，最后一位。中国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立旭，新年快乐。立旭介绍过，我感觉应该他又要演鸵鸟了。其实我们在这边有好多快乐带给到这边，以后再来认识我们这边 XO N。来 Chris。大家好，我是 XOM。 哇，干净利落，一位一位打招呼，跟大家 say hi。 大家好，我是 XOM 的队长 Chris。 欢迎 Chris。 哇，有飞吻呢。接下来，大家好，我是 XOM 的雷。哇，欢迎雷。下一位，大家好，我是 XOM 的鹿晗。哎呦，他都有自己动作。大家好，我是 XOM 的抱着修明。接下来，大家好，我是 XOM 的陈。最后一位，大家好，我是 EXO 的 AB Style 涛。我觉得我要提醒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这两支亚洲天团都是属于我们黄队的，对，所以你手中的荧光棒应该选择黄色。OK， 甩起来了，甩起来了，喜不喜欢他们？那我觉得红队人都不在，队长也不在，领队也不在，我们就直接宣布吧，黄队获胜，由他们给现场朋友们送出奖品，好不好？是啊，那我们今天接下来就直接玩游戏 ，O 不 OK？ 好，送奖品的时间到了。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今天现在分成了两个区域，这边是弹弓区，这边是抓斗区。要不就这样，就我们把 Super Junior M 交给陈荣妮，好不好？我们 Super Junior M 的朋友来，请跟我到这边来，这里是我们弹弓送礼物的地方。哎，我相信在韩国小时候大家也应该都玩过弹弓游戏吧。来，各位看看我们这个巨型弹弓哈。周密小时候应该玩过，对不对？对，我小时候玩蛮多的。可是我们队里面有一个是号称是弹弓选手的人。真的是谁啊？英浩。真的吗？你玩弹弓超级棒的吗？我很厉害。他很厉害，那我们来看看有多厉害。来，你给我大家示范一次好不好？ OK， 好，谢谢两位队友帮我们挡住了这个弹弓哦。好，来，我们一起看看究竟有多远。谁想要这奖品请举手。哇，直接弹射到别人怀里，真的不错，真的有不错，到大概有到十米。哎，好，那接下来呢，我们 Super Junior M 一共有90秒钟的时间给大家送奖品，90秒钟计时开始。咻，哪边欢呼猫，哪边接收到。直接把自己送给大家，来，赶紧送玩具给大家。耶！很棒！哎，我们换个方向好不好？到这边来，对着右侧的朋友。哦，只有60秒了。哇！哎，我们到这边好不好？左边，我们来看看左边的朋友。左边要吗？互相扔礼物。
我觉得也可以给对岸的兄弟30秒30秒。哇，你还跟鹿晗抢，还有20秒钟啊。同志同志同志，我们的 Super Junior M 的兄弟直接把玩具扔给大家了。东海这边也要很热情啊。哇，厉害。10 9 8 7 6 5 4 3 2 1，新年快乐。哇，送那么多礼物，前排好福利啊。谢谢，太热情了。送那么多钱来看我们好不好？大家可以来看功夫熊猫来啦。哎，涛，你现在还能够摆出功夫熊猫的造型吗？武术动作来一个。哇，黄飞鸿。哎，所以现在你穿上还蛮舒服的吗？挺舒服，非常舒服。那我们接下来呢，就请队员们在接下来有限的时间内，在我们涛身上摆上我们更多的可爱的娃娃。开始了，90秒钟时间，多摆一些。给我手上一个。一会儿呢，涛就将会飞上半空，哪边欢呼响亮就有机会接过他手中的新年礼物。贴满了，肚子上贴满了叮当小叮当啊。这边还有没有？没有了，只能摆到这里了。大叔可不可爱？我起飞了。好，60秒钟时间，哪边欢呼多哪边拿礼物。耶、yeah、哇，速度好快，上面的朋友沸腾了。只有30秒钟了，20秒钟时间，脚上的拿得到吗？肩上还有，还有吗？哇，还有人到这边就抢。3 2 1，时间到。辛苦了。OK， 接下来这样，大家知道，我们的队长 Chris 又是个画家。又是个篮球大师，对不对？走一段模特步打篮球的动作，抛给一个现场的幸运啊。OK，Chris， come on。OK， 走段模特步，然后打篮球了。谢谢，来，谢谢 XM， 谢谢你们。接下来鹿晗，亚洲首帅，来来来，你就一脚踢过去，踢在一个位置，好不好？亚洲首帅，走。喂，厉害呀、啊、！OK 吗 ？OK， 接下来让我们欢迎雷霆，京剧的云手啊！啊，对对对，云手，对啊、你会唱京剧啊？一二三，走。谢谢大家，新年快乐！来，接下来让我们欢迎陈。你好，陈，哪边欢呼多？哪边欢呼？嘿，最后让我们欢迎小包子，也是老大哥啊，不老，大哥，大哥摆个萌萌的表情给到大家。Come on， 实在太棒了！最后打一段功夫送掉 ，OK 了，涛。今天涛辛苦了，辛苦了，新年快乐。对了，那大家可以看到，今天呢，我们跟 Super Junior M 和 XOM 一起玩得很开心。告诉大家，今天晚上12点过后，他们将会陪伴我们一起迎接新的一年的到来。锁定现场，不要走开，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接下来的内容。主持人来，有请，请到我们舞台中央来。我建议啊，接下来我们两支亚洲的天团朋友们呢，一起和我们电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喊出我们今天东方卫视的跨年晚会的口号，那就是梦圆东方，一生一世。OK， 我们来梦圆东方好不好？来，预备，一起说一生一世哦，好不好？开始， okay. 梦圆东方，一
一生一世。好了，谢谢谢谢我们尖叫声，谢谢。接下来登台的这个组合，让我们足足等了三年，今晚在东方卫视的舞台，他们将绽放不一样的精彩。让我们欢迎 SHE。稍微还有一点点早哈，还有一点早，但是这个今年新年这个非常非常高兴，你们开心吗？看到 SHE，
因为我们刚算了一下，他们刚刚给我一个数字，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三一四一生一世哈，是，他们说有一个数字跟你们有关系，让你们来猜一下，1166，1166，你们猜一下是什么？你们有没有办法猜出来？1166跟 SHE 有关系，你们猜得出来吗？1166，该不会是我们出道日子吧？啊？出道1166天吗？不可能，不是，不是，不是，唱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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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166条歌儿。啊，真的吗？数这么多吗？好 ，OK， 那我们经过了准确的计算，SHE 再度合体站上舞台，让我们等了1166天。哦，原来是这样。所以大家都很想念我们，真的非常非常想念，而且我们觉得我们今天特别特别高兴，你们把你们付出的荧屏首秀给了东方卫视的跨年哈，很久很久没有，对，很久很久没有在电视上给大家做表演，而且今天晚上跨年，很多朋友都会看，会稍微有点紧张吗？有那么一点点啦，但是我觉得台下的那个观众朋友非常的热情。Okay. 有看到哎，老朋友、啊，有老朋友 啊，对啊，对啊，对啊，熟的呢。啊，这我们两人去年一起拍了一部剧，对对对。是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剧里我是他老板，老板，老板，我是你小蜜啊。哎呀，哪有哪有。你还记得小蜜的事吗？哦啊，还要再讲一下哈，今天这个新年要到了，你们的表演是给我们的最好礼物，谢谢。我们也准备了一份礼物给你。谢谢哦，真的假的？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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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好意思？可以转身看一下这个屏幕吗？好，我们特意准备了一份礼物送给你们，来，请看。他真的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更坚强，那我觉得未来路很长，我们就一起为他祝福跟祷告，这样很够了。嗨，真的是我啊，现在我的意识比较清醒了，然后可以正常的跟人家对话。幸福了吗？笑容天真无邪，宿舍墙面贴满满爱的画面，对，这个是我们今天特地的要送给 SHE 的一个礼物，因为你知道，就是我们今天叫一生一世哈，我觉得一生一世人这个一生一世当中最重要的三份情感，一份叫做青春，那个是有了，然后如果失去就不会再回来；第二份叫挚爱，第三份叫梦想。你怎么了？没有，有点。是蛮感动的，因为就觉得你们很对我们的想念，然后我们也真的就站在这边，然后再次的一起唱歌给大家，这就是我们一直追求的那个梦想啊。是，而且我觉得其实以前我们会觉得偶像离我们很远，可是刚刚看这个，我会觉得你们三个人的故事真的离我们很近很近，因为你们三个默默无闻的小女生一起，然后慢慢的成长起来，朝着你们的梦想一直走，现在是华语歌坛的女子天团，在你们身上有开心的时候，也有刚才我们看到的多多少少有一些伤痛的日子，但是不管怎么样，你们都很坚强走过来，而且到现在还在一起，真的也要谢谢所有的朋友愿意等我们这些日子，谢谢你，然后期待我们再站上舞台，没有你们我们站上舞台这些日子我们熬过来也没有意义啊，所以也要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真的。其中有两位现在已经很幸福很幸福，
当然有一位也是很幸福的，我知道对幸福是不一样的，没错，幸福的状态是不一样的，所以三个幸福的人在新年即将要到来的时候还有什么幸福的祝福可以跟全场的朋友分享？好，我觉得刚刚看了这影片特别有感触，然后人与人之间最珍贵的就是懂得相知相惜的那份情感，也因为我们三个人彼此相知相惜，然后一直走到这边，对彼此不离不弃。但在台下的每一个你们，在电视机前的每一个歌迷朋友们，都是因为你们懂得这份最珍贵的情感，才可以支持我们一直继续做我们自己喜欢的事情，去完成人生中每一个梦想。我相信每一个人人生的路上都会有很挫折的时候，可是最重要的是有爱你的人，疼惜你的家人陪在你的身边，然后我们永远都不要忘记这份情感。所以不管在每一年你遇到什么样的事情，你永远都要记住这份情感，然后坚强地走下去。嗯，我们很荣幸，我们也很开心，在我们的人生当中可以有 SHE 一直陪伴我们。所以接下来他们还有一首歌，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全场会唱的朋友一定要一起唱，好不好？这首歌也是我们送给他们的最好的新年礼物，因为他们是我们心目当中永远的 superstar。 Yeah, yeah, 谢谢。心头，我没空理会我，只感受你的感受。你要我拿走，把我灵魂也带走，他为你着了魔，留着有什么用？你是电，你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我只爱你。 You are my superstar。 你住在我崇拜，小星球就在你手中转动，今天见我，我有梦可以做，我为你打了风，你必须站立。谢谢，非常谢谢 SHE 的精彩表演。那各位，现在2014年离我们越来越近，而我们现场的这一轮的比拼也是越来越激烈了。是，应该说呢，我们红黄大战啊，进入到最后的状态了。目前我说一下比分吧，小黄黄黄队长目前是1-1焦灼状态。对、啊。最后对决时刻，你觉得我们有信心吗？哎，我们
我觉得其实到了现在为止，输赢已经不重要了。我觉得因为马上就要到十二点了嘛，所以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在2014年的时候，大家都可以快快乐乐、健健康康的一生一世。所以希望我跟电视机前的朋友们，所有的我们的人都能够快快乐乐、健健康康一生一世。哎，我有一个小小的建议，好不好？因为到十二点之前，我们还有一段时间，两位要不要带一带你们的学员做一个特别的表演啊？各率一位学员做一个特别表演，好不好？韩红，你觉得怎样？我没问题。OK， 你韩家军里面你会带谁？我当然带李翔翔。李翔翔，对不对？好 ，OK。小明呢？我。爱妃吧，哎呦，好，非常棒的组合。好的，那我们就先请韩红率领他的弟子李翔翔为大家带来，也是在中国梦之声上诞生的一首新歌《青春》。也许不会再看见离别时微黄色的天，有些人注定不会再见那些曾青涩的脸。我拿起棕榈树的叶子放在青涩的石板前，祭奠那些流逝的青春和曾懵懂的誓言。风在歌唱，唱他曾去过的地方，唱他曾去过的地方，在黑暗中，有朵花为你开放。当你转过头的那一瞬，晚霞般美丽的笑脸，它曾开在春日里某个季节。也许不会再看见离别时微黄色的天，有些人注定不会再见那些曾青涩的脸。我拿起棕榈树的叶子放在青涩的石板前，纪念那些流逝的青春和曾懵懂的誓言。风在歌唱，唱他曾去过的地方，在黑暗中有朵花为你开放。当你转过头的那一瞬，晚霞般美丽的笑脸，它曾开在春日里某个季节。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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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些懵懂的誓言，谢谢，谢谢，谢谢韩红、李翔翔。接下来，让我们欢迎黄晓明、爱妃带来《快乐颂》。快乐吗？
长，快乐其实也没有什么道理告诉你，快乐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 Don't worry, be happy。 你快乐吗？我很快乐。年轻的心能重复用到老。你快乐吗？我很快乐。一群人和我重要的调调。快乐其实也没有什么道理，呜呼，快乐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 Don't worry, be happy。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你快乐吗？我很快乐。常常觉得我自己很重要。你快乐吗？我很快乐。爱一个人让全世界知道。快乐其实也没有什么道理告诉你，快乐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 Don't worry, be happy。快乐其实也没有什么道理告诉你，快乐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 Don't worry, be happy。 快乐其实也没有什么道理告诉你，快乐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 Don't worry, be happy。谢谢谢谢谢谢，快乐就是那么简单，就是那么容易的东西。各位现在还快乐吗？2014年马上就要到了，各位现在收看的是1314一生一世东方卫视跨年狂欢的现场。本节目是中国天然玫瑰花之饮品开创品牌九朵玫瑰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好的，今天晚上我们的红黄队的比拼到这里已经全部告一个段落了哈，到底谁最终获胜呢？最后还有一个呢，就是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的使用权到底花落谁家，我们零点过后为您揭晓。好，其实啊，再过十多分钟就要迎接新年的到来了。是的，二十多分钟，还有二十多分钟，既然还有时间，我们来听一听两位领队此时的新年愿望，好不好？好的，来，先听听看，韩红老师新年的愿望是。我要替我所有的学生感谢东方卫视，感谢所有支持和关心我的学生们的 Chinese Idol 的粉丝们。我希望我所有的学生在2014年有他们最好的未来，去满足和实现他们的梦想与心愿。好，谢谢，太棒了，小明。此时此刻，导师想到的还是所有的学员们。是，我们来听听小明的。我觉得，其实到现在为止，对于我来说，除了开心快乐之外，最重要的是身体健康，还有多陪陪家人。所以我希望2013、14的这个重要的时刻，不但你们要开心，也要跟家人一起开心，多陪陪他们。然后又记住了，身体健康最重要。对，对，身体健康，家人幸福啊。刚才说的很重要，身体健康最重要。比拼似乎结果不重要，红黄两队不用分就胜负。应该说是不用的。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你要不要问一下？哎，我觉得这样，我们梦之声的学员们，冠军总得来说两句吧。小强，新年愿望是什么？新年愿望是什么？小强，马上就要发新歌了。谢谢，我就不在跨年时候打歌了，然后我就是一直记住我师父对我说的话，就是踩在土地上，一步一步的脚踏实地的，先做好人，再做好歌，然后希望2014年还是打一下吧。我希望我的新歌大家能够喜欢，谢谢。好，那旁边刚刚合唱过歌曲《爱妃》，要不要在小明边上也说一下你的新年的祝愿？好，那在这里呢，我祝我的黄老师还有韩老师，祝我们的导师所有的全部朋友们，2014年马到成功，立马当先，谢谢。好，大家还想听谁说新年愿望？来，这边请。
来来来来来，新年愿望，周密代表一下。希望大家新的一年都能身体健康，然后一切都顺利。最主要的是，越来越支持四分钟一 M 和 XOM 的新专辑。OK， 好，加油加油加油！旁边还有位队长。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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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一凡。2013马上就要过，然后虽然有些舍不得，因为其实2013年对我们 X 来说很有意义，然后也是感谢我们歌迷朋友一直这么支持我们，然后希望2014年大家可以幸福开心，然后祝大家全中国观众朋友也是新年快乐，然后我们更加努力的，谢谢你们，我爱你们，我爱你们，我爱你们，谢谢，谢谢 Super Junior， 再找一个，再找一个，再找一个，来来来来来来来，鹿晗。哦。好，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能够心想事成，万事如意，谢谢你们，我爱你们。好，好，那谢谢。这边要不要再有个国际化祝福，许愿要说两句吗？许愿送新年的愿望什么样的位置？希望你们身体健康，都很幸福，明年也好多支持我们 Super Junior M 跟 XOM， 谢谢大家，新年快乐，我爱你们。好嘞，好，留一份祝福给盛敏的生日祝福，我们等一下，好，一会儿过新年的时候给他送祝福。好了，大家也都知道呢，每一年东方卫视的跨年有一个传统项目，那就是在外滩我们的 4D 的我们的灯光投影秀了。对，的确，那今年的外滩万国博览的 4D 灯光秀会呈现怎样的新面貌呢？是啊，真的让我们大家都非常的期待。是的，接下来呢，我们会交给两位领队一个很重要的任务。是的，因为呢，我们有一艘特别的航船，它叫东方卫视一生一世号。是的，我们会请两位领队呢一起来为我们掌舵起航。好，来，韩红老师、小明老师，请到我们那边。我们全场朋友一起来倒数好不好，三二一，一起倒数，来，两位导师请就位，预备，三，好，来，等一下，两位请就位，好，二，三说一，起航，起航，快乐吗，我很快乐，一甩，是一生一世号已经起航，让我们向着2014年快乐出发。你快乐吗？我很快乐。你快乐吗？我很快乐。快乐就是这么容易的东西， Don't worry, be happy。 一二，一二三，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五六，一二三四五六七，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起航了，大家看，我们的一生一世号即将飞出我们的会场，向我们的外滩驶去，各位，同时也向着2014年快乐出发。
现场广大的市民朋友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晚上好，这里是由老凤祥倾情呈现的上海新年倒计时的现场，一生一世的浪漫已经从奔驰中心传递到了外滩，很快全世界的目光就将聚焦在这个震撼人心的跨年时刻。大家期待已久的外滩 4D 灯光秀马上就会在外滩的浦发银行大楼和海关大楼上呈现，这是目前为止世界上规模最大最为赏心悦目的建筑墙体灯光表演之一。没错，这一次的灯光秀呢，第一次拥有了一个可爱的主角，那就是我们上海旅游吉祥大使小 Q， 他将带领我们完成一次五彩缤纷的奇幻梦之旅，用这种极具幸福感的方式来迎接2014的到来。现在就让我们在音乐声中开始这趟神奇之旅。我在人民广场吃着炸鸡，而此时此刻你在哪里？虽然或许你在声东击西，但疲倦已让我懒得怀疑。小黑 what's up， 哎呦一起摇摆， Come on let's go， 看看谁在等我，掌声震耳欲聋，专属的节奏一旦响起，舞台属于我，那爱来关照，再来点尖叫声，一首歌的时间会记得我，别怕 try 记得这节拍，慢慢跟上来，快一起摇摆，双手 fly 没什么门派，黑就是招牌，快一起摇摆，别怕 try 记得这节拍，慢慢跟上来，常在在家里一起摇摆，双手 fly 没什么门派，黑就是招牌，快一起摇摆。一百种言语知道，爱有一个声道才明了，是你眼神传来的暗号，太多的幸福报道拼凑爱的美妙，笑一笑投入你怀里然后撒娇，不需要别人来教，把爱紧紧抓牢，这一秒决定拥抱你给的美好，爱情是你独特的味道，在我的心中围绕，别人都不了，只有你知道，就是爱的奇妙，我愿意陪在你的身边，让心跳不会变老，欢迎来这美丽新世界，让感动一个一个实现。
Thank you.
家请看，小 Q 正从我们的上空飞过，他将带着所有人的梦想飞向崭新的一年，飞向幸福的一年。朋友们，你们是否已经听到2014的脚步声？让我们准备好自己心中的愿望，我们共同来进行2014年的新年零点倒计时。15 14 13 12 11 10 9 8 7 6 5 4 3 2 1，新年在一起，用手心的温度传递着新年最温暖的祝福。我相信我们的心愿、我们的梦想、我们的希望，在从13到14的奇妙跨越中完成一生一世的永恒。2014年，让我们一起为中国梦加油。2014年一定是幸福满满的一年。让我们在新年的歌声中，在漫天的烟花里，尽情的狂欢，尽情的释放。好，朋友们，再见。各位，2013年已经过去，2014年已经到来，请允许我们代表东方卫视，祝现场的观众朋友和全国的观众朋友们新年快乐！新年快乐！现在呢，我们是在上海梅赛德斯奔驰文化中心为您现场直播《梦圆东方一生一世》，东方卫视新年祝福。我们今天的节目是由中国天然玫瑰花之饮品开创品牌九朵玫瑰独家冠名播出的。我们特别感谢老凤祥对于节目的倾情的赞助，感谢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对于节目的大力的支持，我们要感谢上海世博酒店的支持。观众朋友们可以编辑短信您的新年祝福 AA 送到10660122666，或者是东方卫视的 APP 哇啦的图像识别功能拍摄并分享我们之前播出的4枚幸运沙漏的徽章，用摇一摇的方式获取今天晚上的大奖就是您的。其中您可以获得倪氏国际九朵玫瑰品牌送出的九朵玫瑰六听装的玫瑰花汁的饮料的礼盒，以及由老凤祥赠出的老凤祥大师原创的
黄金公益项链，同时寻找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的出镜画面，上传新浪微博东方卫视跨年或者其他形式，您将有机会获得今晚的大奖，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的使用权。辛苦了，说了那么多，容易吗？2014的大门呢，其实已经打开了。如果关注我们的东方卫视呢，您将会得到一如既往的满满的正能量。没错了，我们衷心的希望各位呢，2014年首先一定要身体健康，然后心情呢一定要开朗、开心、快乐、平安是最重要的。当然，我还是要来宣布一下红黄大战的结果哈，看来是不相上下，对啊、我们携手走进2014嘛。没错了啊，那接下来的这个时间，我最关心的一个大悬念，幸运观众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啊。好，那我们今天晚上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的使用权到底花落谁家？我们倒计时，请滚动号码。3、2、1，停。恭喜您，您获得的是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的使用权。好，恭喜恭喜。是的，那我们相信啊，此时此刻电视机前朋友也将会接收到更多来自于亲朋好友新年的美好祝愿，但是我们的节目在此时此刻也差不多要跟大家说一声再见。是的，非常谢谢各位陪伴着我们和一起跨越了2013年，然后我们今天的2014一生一世东方卫视的新年狂欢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还没有结束，我还有最后一遍一定要播报一下的。我们今天的节目是由中国天然玫瑰花制饮品开创品牌九朵玫瑰独家冠名播出。我们要感谢老凤祥对节目的倾情的赞助，感谢上海大众汽车 Polo 品牌对我们节目的大力的支持，同时们感谢上海世博寿酒店的支持。欢迎登录新浪微博、新浪娱乐、腾讯娱乐、搜狐视频了解更多的信息，登录300手机助手300的搜索，输入梦圆东方赢取我们的新年纪念品。另外可以下载东方卫视跨年明星壁纸，欢迎登录唱吧、酷狗音乐、人人网、天天动听参与东方卫视跨年互动。感谢我们的官方新媒体合作伙伴百事通和风信网的大力支持。哎，你们继续啊，还有啊，还有手机下载腾讯卫视为你喜欢的节目点赞，没有啦，新年快乐，纪委辛苦了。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应该大声的说一声新